今天我们来聊华为芯片没有了，后面可能会发生的事。受美国今年5月15日公布的新禁令影响，9月15日之后，台积电、中芯国际等芯片代工厂将被禁止利用美国半导体设备为华为代工芯片。这也意味着华为自研的麒麟处理器开始断供了。那么接下来搭载5纳米的麒麟9000的 Mate 40系列手机，也就只能依靠台积电在9月15日前已经交付了的麒麟9000芯片库存了。根据业内预计，麒麟9000芯片的备货量在1000万颗左右。考虑到芯片良率以及手机售后维修所需的备料等相关问题， Mate 40系列的生产量应该会低于1000万台，可以支撑半年左右。不过业内人士表示，华为的5纳米晶圆全部总共大约 2.2 万，Gold Die 大约400克左右，可以自己计算总共能生产多少只手机。那些说什么3000万只、4000万只的根本不可能。按其透露的数据来看，华为的5纳米麒麟9000芯片备货量大概在880万颗左右，与之前的预料较为接近。但是当库存的麒麟9000芯片用完后，华为 Mate 40也将断货，特别是在采购第三方芯片的路径也被封堵之后，华为将面临无芯可用的局面。华为的整个手机业务也将在库存最少的关键品类的芯片用尽之后，或将无法继续正常运转。根据美国于8月17日公布的新禁令，所有基于美国技术设计或制造的芯片零部件等都将禁止向华为供货。在此之前，美光、三星电子、SK 海力士这3家存储芯片厂商，以及三星的显示屏、LG 的显示屏等显示面板，都已经确定自9月15日起停止向华为供货。根据日经新闻的报道，目前索尼、东芝、三菱电机、瑞萨等众多日本半导体厂商也已于9月15日之前停止了向华为供货。最关键的，华为智能手机用的 CMOS 传感器供货商索尼也确定9月15日之前停止了对华为的供货。资料显示，华为每年向索尼采购的 CMOS 传感器价值高达数千亿日元。索尼表示正考虑向美国政府申请出口许可。此外，三菱电机也确定停止部分产品对华为的出货。这样一来，华为的所有外部供应就全部被停止了，从芯片开始到硬件全部受到了影响。最关键还是芯片卡住了华为的咽喉。之前余承东就谈到，华为的麒麟系列芯片在9月15日之后无法制造，或成为高端芯片的绝版。这就是台积电之前公开说的，今年9月15日断货华为后，余承东的表态。没有光刻机，没有先进的工艺封装，你怎么生产芯片？台积电也是身不由己。他也想帮助华为，但还是不得优先考虑自己的处境。美国如果断供台积电，那他自己也自身难保。而且，即便没有华为这个大客户，台积电仍然有苹果和高通这2个客户。预计高通未来会更加依赖台积电，增加订单。毕竟台积电的工艺相对而言会比三星更加成熟和先进。比如高通骁龙的865，之前高通让三星代工，生产了7纳米芯片加外挂的方式，而麒麟990 5G 可是7纳米以 UV 工艺制成，内嵌式的5G。现在华为 Mate 40系列或将于10月份发布，其实华为是打算9月份发布，不过因为供应链问题，可能会推迟到了10月份。而且搭载的是麒麟9000处理器，很多网友不了解为什么不叫麒麟1000或者是麒麟1020呢？麒麟9000是什么鬼？按照华为惯例命名方式，华为9系列芯片是华为高端芯片，这个9是不会改变的。而目前发布到990，而麒麟命名都是以10为公差，比如麒麟960、麒麟970和麒麟980，再到麒麟990等，而90加上10那就是100。但是为什么也不是麒麟9100芯片呢？也许华为给自己一次重新从零开始的机会。从目前的情况来讲，华为在一段时间之内将无法使用麒麟芯片，但是也不代表以后也没得使用。如果有先进的芯片厂商愿意代工，麒麟芯片还是会回来的。眼下备货就是个问题。有消息称麒麟9000是稀缺的芯片，只有800万库存。不过有媒体曝光了数量，貌似有1000万的库存。不过按照华为 Mate 系列的出货量，应该还是不够卖的。华为高端系列随随便便出货量都会上千万，有些还会突破2000万以上。因此有媒体断言，华为 Mate 40系列会涨价。正所谓物以稀为贵，相信这个危机时刻，华为粉丝会更支持。但事实是，芯片真的没有了。好了，今天内容就这么多，欢迎关注、点赞和留言互动。下期内容我们再见。